Hello， 大家好，我是艾迪先生。那最近我有跟各位谈到这个冰箱啊，因为漏气而结霜的问题。那事实上，这个结果啊是影响到冰箱的温度啊，所以冰箱的温度啊是非常重要的啊。那现在的冰箱啊，不晓得为什么它很少有温度显示。事实上，我们的冷冻库啊，应该要有温度显示器。我们的冷藏室也要有温度显示器，那不晓得是故意的呢，还是无意的，我们就不知道了哈。反正他们就不愿意有温度显示，那让我们使用冰箱的人啊，使用的胆战心惊啊。那事实上，就温度的稳定性来言哈，我觉得啦哈，有霜的应该比较稳定。为什么有霜的会比较稳定啊？其实你无霜，你必须要付出代价啊，因为它只是把它隐藏起来，并不是它无霜啊。那变成那个冷凝器上的话，每隔几个钟头啊，就会结了一堆霜啊，然后用一个很高温的电热管哈，可能有60-70度的电热管在那边加温啊，20分钟、30分钟啊，你想想看，那么高的温度，在这个零下10-20度的环境，温差是相当大的哈。那这样才能把这个霜溶解掉。所以我相信啊，这个空间里面的温度是起起伏伏的。那事实上，我们的食物啊，最忌讳放在那种起起伏伏的温度里面，啊，那是相当不理想啊。所以我宁可用有霜的哈，我也不大喜欢用无霜的哈。要除霜，我自己来除就好了啊，就这样子啊。那当然，这个冰箱啊也有分哈上下一体的。啊，就是说，它利用上面的冷冻库这吹出来的冷风啊，吹到冷藏室去，啊，那有些冰箱是冷冻库归冷冻库，冷藏室有冷藏室的冷冻管，啊，这是不一样的啊。其实还是分开比较好，啊，你调节你的，我调节我的，这样就好了啊，不要这么全部嘎巴在一起啊，一下子这个。导气孔塞住啊，上面垮，下面也垮啊，这样事实上是不理想啊。那刚才我们提到温度嘛啊，那冷冻库要一只，冷藏库也要一只啊，这是最理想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哈，像这个冰箱啊，算是很老旧的冰箱哈，可是呢，我很喜欢，因为上面归上面，下面归下面啊，而且这是有霜冰箱。啊，我们打开来看，哇，霜，好漂亮的霜啊，好漂亮的霜啊，这个就是厚厚的霜啊。那这是几度？我们来看一下，看这里，镜头带过来，啊，我们来看一下，啊，目前哈的温度大概，挡到我了，大概是零下15度，啊，零下15度。啊，所以说你可以，在里面哈自己装一个冰箱专用温度计哈。那我们把它关起来哈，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这个冷藏室。啊，事实上我这边也有装了一只，啊，这个目前是在差不多6度，啊，6度也算还不错了啊。一般来讲啊，大概5度以下到2度之间是比较理想，所以说我们有这个温度计的话，就可以监控我们的温度啊。然后刚才我有提到嘛，这个冷冻管啊，你看它有它自己的冷冻管啊，它跟上面是不相干的啊。这边可以调这个冷藏室的温度啊。因为我们的温度哈，如果太低的话也不适合啊，因为你这边有可能放一些蔬菜
那蔬菜如果太低温的时候哈，就会造成冻伤所以说这边我们就调在这个2度到5度之间就 OK 了。好，那这个冰箱温度计有个好处就是说，因为它是用这个酒精的嘛所以说它不需要用电池事实上，现在很多人都是喜欢用数字显示了，我觉得用电池反而是比较麻烦。你这是长年累月在用的东西，那你岂不是要一天到晚在换电池而且电子产品难免会有误差包括机械式的也都容易有误差像这个纯粹是物理原理没有什么可误差可故障的，我觉得反而这个还算蛮实用的所以说各位为了自己的冰箱的一个使用状况最好去买一支温度计来做个监控那今天就为各位分享到这边希望各位呢会喜欢今天的影片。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按赞，也别忘了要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